真挚的友谊。没想到你们竟然为了救我放弃了奖金。我们真心把你当兄弟，你不要把我们当傻瓜哦。你们是我最重要的兄弟。没有极限，真的以为你有钱了不起？你没有钱了不起。他追我了！就算有吵闹，喂，有争执，路在崎岖，撑着，为什么生病了不说？说有什么用？我们是兄弟，也始终彼此相伴。我们跟你一起并肩作战，只因有你真好。青春小鸟，星期一至五晚上9点8频道。你也可以在 Me Watch 免费随心选看更多视频。